水岸港区的部分是有待明年底会完成第一阶段的经纬，那它会经过刚刚什么爱河湾等东西，所以它一方面就是之后我们会变成一个形成环状，也是一个环状加上十字线，那十字的捷运线，它能够串成一个系统。那另外大量的鼓励大家使用公车，所以一开始我们开始先新增一些公车的路线，然后再来就是说在几个地区增加公车转运站，因为尤其是偏远山区，现在是合并前153平方公里，合并之后已经将近3000平方公里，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领土非常大的，应该是就土地面积来讲，应该是全台湾最大的一个行政区。所以山区的交通其实不方便，所以就必须要还是需要。除了就是增加这些公车的班次，增加转运站，然后另外我们还会针对一些目的性特别加开一些路线，比如说就医的路线、就学路线这些，用小巴士，然后让这些山区偏远地区的人他能够知道说，他什么时候可以搭这个车。那另外一个就是在自行车步道系统，所以自行车系统就鼓励自行车的使用，所以。这个里面牵扯到2个东西，一个就是自行车 U-Bike， 就是我们那个高雄市的自行车，你如果拿一卡通，你搭捷运，你可以大概免费搭乘半小时、1个小时，细节我忘记。然后我们现在大概已经有超过120个这种租赁的自行车的站，通常会放在那个捷运的或是大众运输场站的周边，或是一些活动量比较多、进出人比较多，像市政府或者像医院，因为附近会有。那另外一个就是在自行车的路线上，所以自行车路线，刚刚我举的那个例子有一个就是说用旧的轨道从自行车的步道系统，啊，另外可能在就是沿着水岸边等等，能够尽量让它串起来。我们现在大概自行车的那个总的长度，我记得好像已经是500公里还是600公里，其实蛮可观。然后明年又要再往前推进100公里，所以我们有一个700公里的计划。那设置自行车租赁站这个东西，我们一方面也是透过一些，比如说有一些建设公司的案子进来，他要申请容积移转、奖励容积，然后他会是不是对当地的交通带来一些冲击，所以我们会用另外一种方式，请他可以用代金的方式缴纳去，或者是捐赠脚踏车租赁站。所以在这个部分的时候，容积又是一个工具。所以我们一直把容积界定它是一个政策的工具，它必须要是符合整个政府在施政方向的一些重要的政策，包括说你推广绿建筑，你用绿建材，你在屋顶上用绿覆、绿篱、使用太阳能等等这些东西，我们都可以视情况做一些调整，给予它一些容积。当然就是在有某种上限的前提之下。那另外来讲，就是说在乐业这个部分，因为高雄其实它还是一个以制造业为基础的一个城市，它的经济。几个主要的关联性的产业，大概就是港埠关联性产业，这种商港运输的部分。另外钢铁，还有石化业，啊这些东西大概就构成了高雄的一个就业的基础以及产业的基础。比如说以金属来讲，它大概占了高雄的比重及产值来讲，它占了27%，石化业也差不多一样。那如果就占全国的比例来讲，那就更高。所以，虽然我们不喜欢它，但是我们必须面对它。那这个东西必须跟中央政府一起来，经济部那边一起来，大家环保署，中央地方要好好来去面对这个问题。所以中油也好，或是中钢也好，他们一直有在提所谓的高质化，就是高质化那低碳化、低污染化。那这个东西我们还在观察当中，那我们是希望它能够有这样子。那另外一部分就是新的产业的引进，新的产业引进大概服务业是一个方向，但是服务业又有分不同的类型。那我们现在一般看到台湾的服务业很多是所谓消费性的服务业，我失业了，或者是我今天面对这个工作，我去外面开个摊子，卖鸡排、卖奶茶、卖什么，这个是属于消费性服务业。那我们高雄市想要极力去培养、去争取，是作为一个所谓那种生产者的服务。包括金融、会计、法律等等这些建筑师，这些是说，因为我在这边有企业在这边，它会衍生这些金融的需求、法律需求等等。然后现在就是中央就喊什么自由经济示范区，先不管它玩真的玩假，它内容是怎么样，但是我们希望说能够在这样的政策之下，
我们能够去提出我们自己高雄，或者台南也可以提出来对自己说，你对自金区这样子的框架之下，你希望它能够对你的城市带来什么东西？那刚刚有举例的就是文创产业、数位内容，这些都是新产业，它确实它也慢慢在高雄成为一个聚落。那另外有像红海在盖什么云端的什么计算中心，在高的科学区，然后智慧科技在做那种体感那个什么体验动画什么体感体验的那种技术，或是一些那种 APP 的软体设计也好，或者等等这种动画公司，这些都是有看到一些成效长出来，但是必须坦白讲，这些它能够带来的工作就业机会，它还是没有办法去弥补过去，比如说10-20年前曾经从高雄离开到中国到东南亚国家的这些制造业。那现在有些要回来，那回来变成我们必须要有选择性，因为过去你曾经在这边生产过、污染过，你出去了，你现在要回来，换成是我们要变得非常的有选择态度来去处理。那高雄的就业表现，或者说它的经济表现，目前看起来没有那么像台中或那么的出色的这个原因。其中一个最大的原因是因为我们缺乏产业用地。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如果你就数字上来看，它并没有缺乏，但是它在高雄有一个很特别情况，我把它称之为它产生一个矛盾，就是你很多地方是适合人居住的地方，你拿去给工业生产，那你很多是适合工业生产，你让人居住。那有些这种情况是后面才造成，比如说高雄大林埔、凤鼻头那边，它是直接命牌，可是它三面被中钢台建中给包围，所以那个地方还能住。所以我们合并之后给了我们这样的机会，让我们重新去了解说这个矛盾，我们应该可以怎么来处理。所以原高雄市区，它可能在原本工业区放在原高雄市的边缘的地方，因为合并之后它变成边缘变中心，所以这个东西有很多产生了很多的契机，很多的必须重新思考的一种情况。所以我们现在都是一步一步的在处理。你要把这些空间要挪动，你必须要先清空一块。我举旧港区之所以能够改造，是因为港区商港是南扩，填海造陆往南移，有洲际货柜中心，洲际1期、2期，未来有个大南新计划，那个2000公顷。所以因为这个出来之后，我一些旧港区的一些港口的一些设施，我可以慢慢移走。然后一些加工作有些我可以移走，一些原本像57炼油厂在楠梓那边是合并之后，你看地图，它就刚好就是在高雄市新的高雄的中心地。所以这些地方移走不代表说它是完全从这边拿掉放在这里，而是说你要移走之后，要放到新的地方，你必须要做新的升级，能够增加你的产值，能够降低你的污染，能够降低你的耗。所以这个大概是我把它称之为推格子游戏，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玩过？你必须要一块东西新的空间出来，你才可以把那原本乱的、矛盾的一些布局，可以慢慢一块一块慢慢的。所以我们现在都是在选定这些策略区块，来一块一块来动。所以博尔那边是一块，旧港区那边整体，然后多功能经贸园区，这些都是我们现在在进行的。所以简短就先讲到这里，要不然我都猜你们要把我的简报都拿出来。我想，我真是跟他差得配。我认为很大一块其实是农业，但是我觉得在您的想象里面，甚至你在谈这些的时候，一直没有理解这件事情。那我觉得这其实有点遗憾。农业高雄其实有不错的农业，比如说红豆最有名是在屏东湾，是在高雄的大树。不是大树苗，保良吗？大树是地质的。保良还是谁？我讲讲吧。那最近在用的就是像市长陈菊市长他。9月份、10月份，他去德国一趟，然后去参加德国的科隆市领展。那最主要就是说农业的升级的部分，它怎么样用一些农产价值的东西能够外销出去。那自由经济示范区或自由贸易港区对我们来讲最大的一个挑战，因为像以经济问题现在的政治，它就是我们比较关心是农业的部分，它把我们的高雄港这么一个那么好的地区，它把它进入给你做农产加工。那农产加工其实对我们现在要顾虑的、担心的是说，它是不是会冲击到我们既有的这些农业生产，就是这些农业从业的人员、农业的生产。那
那另外一个就是说他如果开放他做一个农产加工的时候，势必代表就是说他可能国外的这些农产品，他可以直接到自由市场区里面或者自由贸易港去做处理。然后假设我们没有好好的一些配套措施的话，可能就是我们是把人家的产品进来我们这边打了 MIT 的商标出去的，万一出了问题，是我们赔上自己的品牌。虽然我们现在自己的品牌也是好像岌岌可危，不过这里我倒是发现了一个新的商机，就是所谓的农产品的检验跟认证。这种东西是我们应该未来可以做的，不管是在高雄，比如说港口的地区，或者是反正就是我会觉得说是在港区的地方来做，不管是空港也好，或者是那个海港，这个是。那它就是在整个农产加工里面，你必须要有检验，就是你的东西来，我检验确定没有问题，然后我才让你进来做农业加工，然后出去再让你出口出去，然后打的是我的 MIT。加工其实我觉得分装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并且很小，是一个。我想我还是要回到那个原来的重点，也就是说，这个像伊德刚刚提了很多高雄的这个不同的例子跟这个方式，其实你回过头来思考，其实你就发现我们以台南市升格以后最大的问题出在哪里？也就是说，你选了一个没有团队的市政府，没有想象，就是说，台市政府有没有跟民众提过像这样，例如说，好，这个区块、这个区域应该是什么，没有，完全没有。所以开始有你讲那个问题，那什么运河新转计划，包了这些之类。可是刚刚我一开始其实中间有一个图是比较早以前，它是有区块想象的。为什么会有那2块？它是有原因的。它是为了要让城区里面的重要的这个楼地板面积可以换出去那2块，它非常的清楚。可是现在是不是这样子？当然不是嘛，就是你讲的嘛。我知影有几间里也有啦，因为新南国小也已经几间台北的建设公司里这个中国城拆掉以后，却变成拆掉以后却换不到我们要的东西。就是原本这个东西要满足这个东西迁出去，可迁出去其实还有很多啦，不是只有这些而已。那当然依据你只要知道它依据法律程序，它一定要先，它政府单位能动的就是它的公有地啦，它不能去征收人家的民用地来，然后再把它改成商业区，不行的啦。所以它还是只能动公有地，所以一定是学校用地啦、公园用地啦等等这些东西。那这个东西会非常的吊诡啊。例如说，我用我的原来的公园用地、用学校用地去做商业用地，然后再去征收民间的用地来做这个公园用地、公园绿地，这个我不评论它好不好，而是说这样子的事情，如果是在它是有一个城市的大架构，例如说我这个叫城市的绿廊道，这个是什么？它有跟你说了一个城市的梦想，就是它是这样子，是这样走，那 OK。可是现在的问题是不是在没有？所以没有，完全没有。不要说台南市了，不要说大台南了，连那个旧台南市都没有了。更不用讲大台南了，也就是说，行政组织里面会把台南县政府的区公所，现在叫区公所里面的农业课拿掉，那你不觉得很荒谬吗？可是我们就在发生那种荒谬的事情，在组织改造的过程里面，5个课变3个课以后，竟然是把农业课并掉。你不知道原来旧台南县政的农业课不见了，那相关的是不是在滨海的七股，是不是渔业课也不见了？被并到其他的课里面去，它并不是它留着，然后其他的课跟着，而是它不见了，就变成农业建设课。我是讲农业有啥物通建设，现在叫农业建设课，是安那大家迄个农业地拢摕来做建设用地了，可是农业建设课就变得很奇怪啊。也就是说，我从这里面的很多一直发生的事情去做比较大。